哎呀，快放开！两个大老爷们儿要注意影响。大老爷们儿，你也是我男朋友，而且，你确定自己能走直线吗？脸都红成这样。我不管，你先放手。我感觉好着呢。小心。还说自己能走，算了。你干嘛？上来。啊？既然不肯让我扶，那就只能背你了。抱好了。我靠！你手抓哪儿呢？